大家好，欢迎收看美国之音的焦点对话，我是樊东宁。肺炎疫情蔓延全球之际，世界各国开始出现了所谓去中国化的讨论跟反思，而去中国化这个关键词也已经引发中国政商学界人士的高度担忧。究竟中共是否正面临被全球给去中国化的窘境？我们又该如何观察疫情之下美中两国日益加剧的零和博弈？中国真能如自己所大力宣传的那样能够打败美国取得最终的胜利吗？中国的领导人又该如何因应这一波全球去中国化所引发的一连串在政治、经济甚至是军事上的危机呢？好的，那我们今天非常高兴的为您邀请到美国三一学院经济学荣休教授文冠中教授来到我们节目当中，针对这个去中国化的话题要跟大家分享他的观察和分析。文教授，欢迎您。谢谢，欢迎，非常感谢那个东宁邀请我到那个电台来说一点话。好的，也那个向那个观众问好。好，在请教您第一个问题之前呢，我想要跟我们的听众观众先来介绍一下，看一张图卡啊，就是我们知道这之前有根据香港经济日报的一篇报道，有九位体制内的学者在上海开了一个高层的沙龙啊，那么达成了九点共识，那么其中最后两点特别提到了中共现在正面临被全球去中国化的危险。此外呢，这个福耀集团的董事长曹德旺，还有中台证券的这个首席经济学家李迅雷等人也针对去中国化的趋势提出了警告。那么文教授，我们知道去中国化这个词过去在台湾还有早期的亚洲国家，它其实指的是文化上的意涵，指的是说在文化上减少中国的影响，推动本土化的一个过程。不过现在我们在谈向您请教这个去中国化呢，它指的可能更多是在全球经济上的意涵。那不晓得您怎么观察这一波在疫情之下所出现的去中国化思潮的崛起呢？文教授，这个去中国化呢，确实在不少国家有这个讨论主要是要减低对那个中国经济上的依赖。那么但是我呢本人啊不是非常赞同这个词，因为这个词呢他没有准确的涵盖，就是这些人其实真想要做的到底是什么。因为中国作为一个5000年历史的这么一个文明古国，它的文化、它的民族、它的那个在历史上做出的贡献，这个它的幅员人口，我觉得世界是不可能说是要去中国化，这个那么中国要到什么地方去呢？而且呢，这个会伤害这个中国这个整个人口的某些感情的，这样的话会刺激那个民族主义，这种狭隘民族主义情绪。所以呢，我觉得可能学者以后还要找一个更准确的，好比说是去中国的这个党国体制。因为文化，这个中国文化不可能把它取消掉的，对吧？所以呢，这方面当然我现在还没有想清楚。但是呢，这个词可能只是一个暂时在用，以后可能会有更准确的一个提法。我自己想。现在这个指的去全球化，或许去中国化，或许指的是更多的是在全球经济的产业链上排除中国的这样的一个概念，就我自己个人的解读。那么因为我们看到说现在这个疫情等于说是扩散到全球了，那么世界各国也产生了这种对于中国毒害世界的这种不满的情绪，甚至在这个医疗或是科技的产业链上有一种不安全感。所以说现在我们看到的是包括了美国、日本还有欧洲等国开始用政府的力量去资助他们的企业外撤出中国。你怎么看这种世界各国政府协助企业撤出中国的这一波所谓的大出走潮，它可能对于这个中国是不是有可能造成致命的影响，甚至可以说是已经不只是之前贸易战所导致的美中脱钩了，而是现在整个西方世界都在和中国割席呢？您的观察。我的观察呢是，当然现在那个经过这个疫情在全世界泛滥，那个各国家呢深受其害。那么出于对那个疫情的仔细的分析，发觉呢这个来源因为是中国，而中国在早期呢又隐瞒了那个至少是20多天的这个疫情，那么使得各国呢现在非常被动。那么他们现在经济也是停摆了嘛，所以呢从这儿就是痛定思痛的希望就是以后对中国的依赖要少一点。但是我还是这个意见，一个呢就是中国因为幅员很大，那个
而且现在它的那个确实有那个比较优势嘛，很多产品它在全世界可能是最便宜的。那么对那个自由民主体制的这种国家其实是很难，就是勒令，就是所有企业一定要从中国撤回，因为在商言商嘛，总会有很多企业说，哎，我那生产成本太高了，除非那个国家补贴，那么这不可能的呀，那个哪个国家能够对某些企业永远补贴下去呢，对吧？所以呢，我自己觉得，那么这是第一点，就是在执行上面呢，不会一步到位，可能会拖一个很长的时间，而且最后也只是说部分的，就是有高科技含量的，另外呢有军民两用这个意义的这种产业，那么可能会被那个政府说动。另外还有它有两个手段，一个是经济上给你一些帮助，另外它的国会会通过一些决议，说是因为是军民两用的，所以可以用以军工，那么你在资助敌方，对吧？如果冷战升级的话，那他一把中国定义为一个敌人，那么你在资助敌人。所以在这个情况下，就是从法律的角度和经济刺激的那个角度，那么迫使一些大的企业撤回来，这个可能是很大的。但是我在想，就是有一些那个比较中低层次的那个产品，那个美国也不是非常在乎，他只是说我不要100%或90%在中国生产就可以，或者口罩，或者是那个有些那个药物，也我估计啊，可能部分的还是在中国，因为确实它的成本太低太低。所以文教授，您认为这个所谓的脱钩，或是如果我们再用这个去中国化这个词的话，是不可能在短期内一步到位的，对吗？不可能。好的。所以呢，我并不认为就一下子会有一个致命的打击。那么第三呢，我还想补充一点，就是说，因为中国它本身没有完全放弃改革开放这两个口号。所以呢，他自己也是在变化之中，所以你还要估计到，如果他变得幅度比较大的话，那么就缓和了那个西方对他的这种敌视。好的，另外呢，我们除了谈这个去中国化的思潮吧，可以这样说之外呢，我们现在也看到了全球在疫情之下出现了所谓逆全球化的一个趋势。事实上我们知道，过去从70年代开始，全球经济可以说是拥抱中国，那么当时很多人的想法是说，这样子的话中国加入世界贸易组织 WTO 之后会更加的开放。可是呢，现在看到整个疫情之下出现了这种逆全球化的趋势。我记得您曾经说过，如果当年没有所谓的全球化，或者说中国没有入世的话，中国可能也不会成为现在的世界第二大经济体哦。但是你怎么看现在出现了这一波逆全球化的趋势？尤其是我们看到最新的数字是，中国的今年第一季度的 GDP 的萎缩已经到了6.8%，可以说是终结了近半个世纪以来的经济增长的奇迹。这一波的逆全球化的趋势是不是有可能对中国的经济进一步造成致命的打击呢？文教授，您的分析。我还是认为啊，就是因为很多事情都是在变化之中。那么中国现在是至少是第一波这个抑制那个疫情方面呢，中国是第一个走出来。那么因此它正在那个第一个复工，对吧？重新开放。然后呢，他自己呢也没有说他要从全球化退出来，他反而是认为就是全世界应该更多的跟他进行合作啊什么的。所以呢，我自己觉得呢，就是说一部分的国家还是会跟他进行有外贸的联系，那么再加上他自己的人口，自己的那个国内市场，所以呢，另外我知道他们现在通过一些经济刺激方案，就是大量的搞基建，那么这个也能维持一段时间，因为基建来了以后，那么高铁啊，什么高速公路啊，什么那个基础设施啊，城市建设啊，那么也能雇很多人。所以呢，我觉得他不能够说他马上有一个致命的打击，我倒不同意这种分析。那刚才您提到复工，但是如果复工之下，在其他国家现在疫情严峻之际没有订单的话，怎么办呢？对，他的那个就是外贸那一块肯定会萎缩的非常厉害，萎缩的。那么，但是现在那个发达国家都在议论，就是在下个月或者至少是在下个月，都要考虑复工什么的，所以呢，就是说，发达国家他们当然也经济会慢慢恢复，那么，不能够说是这个中国的所有的外需
都已经没有了，也不能那么说。好比说举个例子，嗯，现在美国还是需要中国大量的出口到美国这种医疗方面的物资，大批大批。那么这些工厂现在倒是加足马力在开工，那么也哎，那么再加上中国它那个外说的话，我刚刚不是说了吗？短期之内的可以制造一个人为的内需嘛，就通过大规模的那个基建嘛。所以呢，它我觉得还是可以维持一段时间。那么再加上第三，我不是说了吗？就是它的应对到底是怎么一个应对？它如果也是主动退回去，那么当然这个越来越这个路就越来越窄了，对吧？那么就学毛泽东了，要闭关自守了。嗯，闭关锁国。嗯，闭关锁国。但是我自己倒是觉得，好像他们还没有到这个地步，还是在鼓吹要跟世界合作什么的。所以这是一个新的挑战，跟那个当年就是苏联跟美国之间的那个几十年的冷战，这是也还是雷同的。冷战跟这个阵营之间不同的对立的问题，稍后我们会继续请教来文教授。不过首先我想继续请教您的是有关于全球化当中，有关于这个讯息的自由流动，还有讯息的壁垒所可能对世界带来的后果。尤其是这一次我们看到这个武汉肺炎的疫情扩散到全球，从一开始刚才前面你也提到了中国的这个隐瞒疫情的部分拖延了20几天，嗯，世界各国现在都在就责，甚至连中国官方自己都现在开始在调整他们的死亡人数，在做一些调整。你怎么看这一次在疫情当中的这个逆全球化的风潮当中，所谓信息的自由流动跟信息的壁垒所造成的一次重挫呢，文教授？好的，这个问题呢其实是存在很长时间了，因为那个实际上大部分国家呢，互联网那个以及互联网派生出来的很多像那个 YouTube 啊，像那个 Facebook啊，各国都是互相这个通用的啊，所以呢对那个一般老百姓来说，只要你能够上网的话，那个信息是没有壁垒的。那么反过来说呢，嗯，如果他们发现了一些非常紧急的事儿，这个信息是很容易在不但在本国迅速的流转，而且在全世界流转的。但是中国呢一直是那个对跟全世界是切割的，其实切割是从中国自己本身开始的，所以说互联网他就自己搞一套。那么这一套呢，嗯，这个国内的人就很痛苦，他们要知道一些国际上的消息都要翻墙，那个这个连他们的官员也是这样，就是他们也要翻墙。当然了，也许他们有特权可以出来，但至少是比较麻烦的，因为我记得好像他们有的官员自己本身也在那儿抱怨，说是他们得不到充分的信息。那么这次这个疫情就非常明显了，疫情，嗯，我刚刚用那个比喻啊，就是病毒的源本身就像那个火苗，就是火苗要发现它其实不是那么容易。你像加州每年那个大火，就是因为森林里面你不知道哪儿有一个小的火苗，那又没有什么那么人，对吧？整天在那看着每棵树底下有什么东西，所以呢就是火苗就变成那个大火，结果就是都是几千万美元的那个房子都可以烧掉，是吧？就是美国已经存在的就是几十年的那个事儿，但是就是没办法。那么这次中国呢是其实早就发现了，有的说法是11月这个中旬还是下旬第一例就已经发现，那么至少12月已经发现好几例。那么这是第一。那么你火苗你发现了，对吧？这本身是很不容易的，但是你中国已经发现了，那么就应该第一时间把它扑灭，而且要警告那个全世界。但是中国不是的，就是说首先是在本地，他不是那个有8个那个医务人员在那自己聊天什么的，已经把这个东西已经捅出来了嘛，在那议论说这个可能是那个 SARS， 那么很紧急。然后另外还有一个姓艾的一个医生嘛，艾芬哎，那么他也赶紧跟那个上级说，然后也说那个到处要说。所以呢就是说在一个小圈子里面，无论是这个医务界还是官员，其实都已经知道了。但是呢，武汉那个官员的反应就很离奇，对吧？先是派那个派出所，去那个训诫这个8个人，要他们先检查。更离奇的是，一个小小的派出所的这么一个小小的案件，怎么会惊动中央广播电台的？中央广播电台更为恶劣。就是把这8个人那个图片什么都放出来，然后呢向全国示众，羞辱他们，
说这个他们是造谣者，你说可耻不可耻？是造谣者。那么好了，这个信息真是很官方的，是中央一级的信息。那么不但向全国，而向全世界说没这事，没这事儿。那这是一个非常大的掩盖。这个事情你想，在一个信息自由流通的一个地方，这个大家可以用手机马上把这死的人或者生病的人有名有姓的、有地址的，对吧？有脸的，可以向那个全国甚至全世界都转播啊。那么这事情就可以马上就全世界会警觉起来。但是在中国就活活耽误了20天，起码。那么火苗在中国已经变成大火，这还不算。然后呢，准备要封城的时候，你想那个一下子就放出来几百万人，像那个，那么这几百万人这个身上都有火种的，那么撒到全国，当然全国他后来就是锁国，不是封国，对吧？但是其中有几十万人又流到全世界。那么中国当然了，就是过节的时候，那这几十万人主要是流到那个发达国家了，因为中国人都喜欢到发达国家去过一个什么春节什么的，有那么一帮人。那么好了，那么美国、欧洲都变成了重灾区。那么所以呢，这里面就可以看出来，这个信息的及时发现、及时共享，就是全球化要深入发展的一个关键。好的，刚才文教授您所谈到的这个隐匿疫情，其实它牵涉到的是人命的问题哦。那过去其实中国，如果世界如果对中国有一种不信任感的话，是对中国制造的不信任感。那么这一次所谓的去中国化，好像更加深了这个世界各国对中国的不信任感。不只是中国的数据不值得信任，刚刚提到这个死亡的人数，他自己都还不断在调整。再来就是中国制造，好像包括他的这个输出到各国的口罩，提供给世界的这个检测剂，现在也出现了很多质量上的问题哦。你怎么看这个所谓现在世界各国对中国这种不信任而导致的去中国化，可能也源自于他在独裁制度下的一些专制的思维，可能跟西方这种普世人权、重视人命这种观念有点格格不入，这样的对立是不是也是这个现在目前大家世界上面临这个问题一个更深层的原因呢？可以想请文教授分析。对，中国那个企业呢，一方面因为它那个这个国家它不是一个法治的国家嘛，所以那个可能对那个各个企业的那个就是管理啊、监督啊比较松的。那么这是第一。第二呢，它还不是一个真正竞争性的一个市场体制。那么有的企业它可能，我不清楚啊，但是有可能他跟那个各地的地方政府都有千丝万缕的联系嘛，那么里面就有腐败了嘛。其实他们的质量是不过关的，但是呢，那个地方政府没有对他们进行监管，那么就大量的出口那种伪冒假劣的那种东西。那么当然了，这个最后损害的是中国自己的制造业的声誉嘛。嗯。那这些接下来想要请教您的是有关于这个中国现在趁疫情啊展开了好像这种升级版的大外宣，向世界各国宣告说中国这种制度在处理疫情方面其实是比世界各国的制度是更胜一筹的。谈到这个胜败的问题，我就想到您过去在2011年也曾经撰文反驳这个当时清华大学这个严玄通教授在纽约时报上刊登这个中国如何打败美国的这样的一篇文章。那么最近在疫情爆发之后，也看到很多主流媒体有这样的文章出现，包括经济学人最近有一篇在问说中国是不是正在赢这样的一个文章。这种好像美国跟中国之间的制度上的较量跟这个真的输赢的这种状况，是不是又让两国陷入了所谓这种零和博弈这样的一个状况？想请教文教授您的看法。就是零和博弈呢，在那个双方都有这样的学者和这样的那个政府官员，那么但同时呢，双方还有那个企业家。像那个美国来说嘛，就是华尔街的，以华尔街为代表的那种企业，那么他们也是不会完全同意这个，所以呢，每个国家里面它内部还在那个博弈吧，那个哪一种意见那个占上风呢，还不是很清楚。但是从我自己来想呢，就是说，中国，之所以几百年来一直是西方关注的一个对象嘛，主要你自己想想当时。这个哥伦布要发现那个，他其实偶然的发现了美洲，他当时是说我要到中国和印度去，你记得吧？那么当时他把
把这个就描回，就是中国是怎么怎么大，人口怎么怎么多，那么然后怎么怎么富裕，然后发现这个市场以后，那么我们就可以做生意了，对吧？所以他以这个得到那个西班牙国王的那个资助的。那么这个想法呢，一直到目前为止，我觉得那个各国也没有完全放弃，因为确实这是事实。那么中国那个市场那么大，人口那么多，然后现在人均收入当然也是提高了嘛，那么所以这个潜在的力量是很大的。所以呢，我觉得这个要求跟中国做生意的那个力量啊，不能低估。但是呢，就像刚刚讲的，嗯哼，因为他现在那个价值观，他的那个制度，他的那个政治体制跟那个全世界的差距实在太大。那么而且他自己已经主动的建了很多墙，又要跟他自己主动要跟世界有些方面要隔离起来，就是他要保持，那么就是说他不想全部的融入到这个世界里面去。那么而且呢，随着他的经济实力越来越强呢，确实他有这个想法，他要去整合整个世界，然后呢，用他的这个体制去管理这个整个世界。因为这个呢，从政府官员、从学者都是有头有脸的啊。就像你刚刚提到的那个清华大学那个很有名的那个学者严教授，他当时就是以这一种设想，就是中国用王道就要去统合整个世界嘛。那么所以这个里面这个零和博弈的那些人是存在的，但是我不认为中国每个人都是这样的，因为中国也是有非常开明的、非常希望改革的那些人。他们其实就像你刚刚讲的上海的那个上海里面这些人，就表示他们是不同意这种想法。那么我想也会有这样的人。那么所以呢，就是最后是各个国家内部的博弈以及两个国家之间的博弈来看看吧。因为这里面就是为什么我不能说死呢，就是因为人不像物理学研究的那个对象，就是说你说这个物体是这样的，你只要知道它的那个形状、它的质量，对吧，它本身的速度，你是可以预测它的轨道的。而人和国家都是，对，国家是人组成的，所以人可以改变的。所以呢，我们只能是希望就是说两个国家里面比较开明的人能想出更好的一个办法，就是避免这个战争的办法，来解决他们的分歧。但事实上除了你刚刚提到说这个中国国内有这样的一派人之外，从我们刚观察到美国政府当中也有一些这个所谓的对华鹰派吧，如果我们这样讲的话，是认为说美中之间是有所谓这种竞争或是对手的这样一个因素存在，甚至提出这种战略对抗的口号。那如果顺着这样的思维的话，我们现在又看到疫情出现的这个逆全球化，会不会有可能像您说的全球化有良性跟劣性的恶性的，现在全球又走上了一个所谓恶性的全球化的歧路，重演当年美苏之间的冷战撕裂成两大阵营，您看到这样的可能性吗，文教授？对，我写这个文章呢，是要把这个历史教训再次展现在世人面前。那么也许大家想一想能不能用更好的办法，因为毕竟用那个世界大战的办法来解决国家的分歧，这不是最高明的办法，对吧？另外我还不是说了吗，因为中国它至少他是一直在高喊要改革、要开放、要进一步改革、要进一步开放。所以呢，就是说我们要告诉中国的决策者，就是说如果你要改，那么你哪些地方是必须要改的，对吧？你要开放的话，那么你哪些地方，好比说你信息，你是一定要开放的，你要把这些东西告诉他，而且利害关系告诉他，那么就希望他那个想通嘛，那就要比那个战争这个办法要高明的多了。所以这就是我写文章的动机。那如果真的像您所写的文章这样的一个世界撕裂成两个阵营或三个世界的话，您觉得这个世界各国接下来整个国际秩序的重组会可能怎么样的结盟，或者说其他的国家怎么样在美中之间所谓的这个选边或站队，接下来您看到的世界格局会出现一个什么样的局面呢，文教授？其实呢，这个西方已经有一个集团，就是北约组织嘛，北约组织就是那个北美的以及加上那个欧洲的所有主要的国家都在里面。那么然后他们在去年那个公报里面也第一次跃出了那个就是大西洋这个范围，就第一次提到了中国，他说中国是一个挑战，
但是也是一个机会。那么就是他把北越的这个功能就放大到这个东亚来了，那么等于是放大到全球来了。那么我自己估计呢，就是说这也是也取决于中国自己的应对，就是中国也是要好比说很强硬的对抗。那么这个我觉得美国就有机会，就是可以逐渐的整合欧洲这些国家一块来对付中国。那么这个理由呢，也是我觉得也是比较现成的，因为好比说对方就是说我就是党国体制了，党呢要深入到每一个单位每一个企业，所以呢每一个单位每一个企业都要听我党的话，那么然后如果有战争情况的话，那么你们就要听我的命令，战时的命令。那么这种体制的话，那么当然西方只能慢慢就更加取一个对抗的一个态度，对吧？那么在那个跟中国脱钩的那个问题上会更加彻底。但是中国如果说哎，我实际上愿意把这个党国体制软化，对吧？那个缩小，因为邓小平本来是说党就不要去管所有的事情了，就搞搞务虚的，就退到幕后就可以了，对吧？那么就讲一些价值观，那个因为你要宣示社会主义价值观或者共产主义价值观，那么这个在各国里面也有些人就本身他就在那宣传一个多元化的体制呢，倒并不是一定要害怕这种观念，只是说那个中国要那个多元化的社会，允许其他的声音也能发出来。好比说我提的那个信息的那个自由，那么信息自由就是说各个人可以表达自己的观点，那么真理慢慢会浮出水面了嘛，对吧？不会压在那儿嘛，因为很多事情很清楚。好比说有一件事情中国自己也就承认了，因为中国当时是死心塌地的搞那个中央计划经济，结果搞得一败涂地，然后呢世界上除了北朝鲜之后，我想其他的地方全都放弃了，中国自己也放弃。那么就是说这个冷战的一个结果已经很清楚，就是中央计划经济体制是死路一条，对吧？那么中央计划经济它是代表一个经济的这个一个体制的嘛，从马克思主义的观点来说，它是经济基础的这个反映经济基础的那一部分。那你经济基础已经完全不是这个中央计划经济那套东西了，那你上层建筑当然要跟着改了。所以呢就是说这方面中国现在有内在的深刻的矛盾，就是说一方面要搞所谓的市场经济，但是一方面又要搞党国体制，这一个深刻的内在矛盾是其他国家没有的。所以我自己觉得呢，就是说如果把这个道理讲清楚的话，也许使得中国能够想清楚这一点，能够从这个党国体制当中再退回来，允许私人企业能够自由的发展，信息能够自由的流通的话，那么我觉得中国它的慢慢改变的这个所谓可塑性就会增加嘛。这个当然是一个最好的一个办法了。因为你要知道那个中国民族主义非常强烈的，因为你越是直接跟他对抗的话，有一些义和团式的人这个就不考虑后果了，就在那儿乱喊。那么然后呢你再要把它慢慢解冻，那又要几十年的时间，对吧？那这人类当然不是一个最好的事儿，那么对中国人民大部分人民来说也不是最好的。刚提到这个两国之间这种对抗还有民族主义情绪的升高，很多人都在担心说现在疫情之下好像出现正在打第三次世界大战这种样概念，加上您刚又提到这个重演冷战时期的这个美苏的对抗，您不担心美中之间这种彼此之间的较量或是零和博弈的这种敌意会上升到变成军事冲突这样的一个几率，究竟这个概率有多大？在这种战争气氛之下，中国领导人好像能够有的时间窗口也越来越短，你怎么看中国高层应对目前现在这个情况，不管是脱钩也好，去中国化也好，他所该应有的策略因应又是如何呢？胡教授最后给我们做一个简单的总结吧。我自己认为呢是取决于那个世界各国对中国的态度。如果世界各国是这么一个态度，就是说我们还是希望中国强大起来的，希望中国人民能够过更好的生活的，希望中国成为国际社会的一个得到尊敬的一个一员，对吧？那么但是你必须要做到什么什么什么，
就把西方的底线很清楚的告诉美国啊，告诉中国啊，好比说信息的自由流通的问题，那个党国体制一定要取消，那么然后那个所谓的那个对那个国营企业对吧，那个进行那个很大的补助，然后让他们到世界上去占领其他国家的市场，这种做法应该，因为我不是提了一个三零世界的一个目标嘛，这个目标呢是 WTO 它本身也是说是这是我们一个终极的目标，那么就是欧美日其实是相当接近这一点，因为它那个各种壁垒什么互相之间已经比较少了嘛，但中国现在是不断的把自己的壁垒在那个加强嘛，所以呢如果把这一切作为一个进一步合作的前提要求中国改的话，那么我觉得呢中国当然走出这个死胡同的可能性也是存在的对吧，也是存在的，那么但是呢如果双方都是由那个鹰派来决策，那么我还是不认为这个真的世界大战会发生，因为毕竟双方都有核武器啊，把对方毁灭一次跟毁灭若干次也没什么大的区别了，那个而且都不是一个很明智的一个决策，但是呢局部的冲突是有可能的，因为在东海，在那个南海，在有些地方确实存在这种火苗，而且这个火苗目前为止好像也没有就是大国之间啊没有认真去解决它，那么我觉得那个如果中国真的要跟世界合作下去的话，要把这些问题先跟大家讲清楚，那个也许能够避免这个大战。好的，我们今天非常感谢美国三一学院经济学的荣休教授文冠中教授接受美国之音的专访，非常感谢文教授，谢谢您。谢谢东年对我邀请，也谢谢各位观众听众那个收听。好的，也感谢大家收看本期的焦点对话，我是樊东宁，我们下次节目再会。